文野，你车祸失忆后记得所有人，却唯独忘了我。这是我花光了所有积蓄给你买到的药，希望能让你记起我。哎，富哥，你是怎么想出装尸这招？瞒天过海也太绝了吧！傅文野居然是在装失忆，那我这些日子因为他忘了我流泪到半夜，算什么？富哥，打算装多久再恢复记忆啊？再玩1个月，再玩1个月，我就回到双双身边，继续做一个深情、专一的好男人。1个月，够你玩的不？听说你女朋友是个性冷淡，瞧把你给憋的。哎，不如这样，你干脆跟他分手得了。一个女朋友能谈7年，哎，咱圈子里哪有像你这么长情的？我不会和双双分手，我爱她，只是她在床上有点放不开，我又舍不得折腾她。再玩1个月，1个月之后，我就回到她身边，成为她的唯一。话虽这么说啊，但是温双眼里可容不得沙子。你这么玩，让他发现了，不得跟你分手啊？可不嘛，那顾家2少不就玩脱了，女朋友跑国外去了，现在天天聚齐，像个疯子似的。双双这辈子只会是我的女人，只要她还叫温双，无论她是出国还是改嫁，我都会把她绑回来，一辈子待在我身边。3年间对我表白99次，可是为了保护我，身上被刺了5刀，险些丢了性命。那一刻我想，这辈子就是你了。之后的7年，所有人都以为你这个情场浪子终于为我回头了，其中也包括我自己。可3个月前，我们婚礼的前一天，你忽然车祸失忆，记得所有人，却唯独忘了我。我伤心欲绝，想尽办法为你求医问药，却不想这次失忆不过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。文言，你说只要我还叫文双，这辈子都要留在你身边。既然如此，如你所愿。您好，我要改名。改名需要1个月的审核，到时候会通知您来取新的身份证。谢谢。而我只能被你涂改，为了色彩。喂，学长，我已经递交了改名申请，麻烦你帮我用新的身份证购买一张去R国的机票吧。学妹，你终于同意出国留学了？是啊，之前是我太傻，就因为傅文野不想谈异地恋，所以出国留学的事情就拖了3年。你跟傅文野不是已经准备结婚了？要不是结婚之前他车祸失忆了，你们已经……我和他已经没有以后了。好，我会尽快帮你办理留学手续的。
双双，这是我们相爱的第7年，这里面记录了这1年我们所有经历过的美好，以后还会爱你无数个7年。双双，你愿意陪我一直走下去，直到生命的尽头吗？我愿意。当你决定你要离开我，傅文言，我彻底接受了。就当做你自由。文双，你疯了！这都是我们最珍贵的回忆。你不是失忆了吗？怎么还记得这些？随口一说罢了。记得什么？我只记得我最喜欢的就是西西，毕竟在我出车祸的时候，是他救了我。车祸，连失忆都是在演戏，哪来的车祸？我带了女人回来，双双不应该哭闹吃醋吗？怎么会这么平静？姐姐你好，我叫童念希。那个，我房里的避孕套没有了，今天白天买的1盒都用光了，请问可以跟你借几个吗？没有。也对，我也都不要你了，你怎么会有这个东西呢？你到底说完了没有？你干什么？加个微信而已，干嘛这么凶？你，姐姐，我知道你看了文也对我好，所以你吃醋了。可是文也他喜欢我，我有什么办法呢？你为什么要打我？我早就说了，我根本不记得你。你纠缠我也就算了，你这么对西西干什么？我没……我告诉你，如果再让我知道你欺负西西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……有一种悲伤。为什么我已经决定放弃你了，我的心还是这么痛以后不许再去招惹双双。我的小心思被你看穿了，那你为什么还要站在我这边？你说呢？你不是说他在床上就跟个死人一样，不像我有那么多花样可以让你开心，不然你也用不着张失忆了。知道孩子，再来一次。傅文言，你自由了，再不用在床上忍受我这样一个死人，更加不用费尽心机，只为讨的这片刻的欢愉。早上听到你打电话，好像参加同学婚礼是吧？我也有事，
去公司了，不如我捎你一程。不用。你早都知道文野他是装失忆了，怎么不直接挑明了呢？与你无关。与我无关。你也知道，文野他很喜欢我的身体，可不喜欢你这块在床上的内容。不然的话，他也不会装失忆。你要是识相的话呢，就主动离开。这富家少奶奶的位置，可不是你这种货色配得上的。我不配，你就配得上吗？至少我在床上的功夫，一个比不上，不是吗？停车！你什么意思？你是不相信文野他更喜欢我是吗？哼，好。但我听说你是国内最顶尖的摄影师，最宝贵的就是你这双手了。你说，要是我们两个的手都可能废掉，文野他会先救谁呢？你什么意思？没事的，双双的手还有摄影，他把手看得比命还重要。双双的手一定没事的。傅先生，两个患者都需要立刻手术，但是目前只有一个主刀医生，没有及时手术的患者有残疾的风险。傅先生，我们给谁做手术？傅爷，我的手不能出问题。双双，你醒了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我！说，文野，现在我才是你女朋友。傅先生，赶紧决定吧。我学会忍耐，就他，就西西。那就让爱教我学会忍耐，我愿意承受所有绝望与苦难。如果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傅哥，我真服了你了。你又不是不知道温霜把自己的手看得比命还重要，你还先救童念希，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。我要是先救双双，他不就知道我是假装失忆了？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让双双出事的。不是，这还没出事吗？你刚没听医生说，再晚进手术室1分钟，这手都保不住了。这要让他知道呀，怎么都得完。他不会知道的，我已经安排好了一切。23天后，医生就会宣布我恢复记忆，到时候一切就还跟以前一样。希望如此吧。双双，我已经给你订好了钻戒，你很快就能看到了。再过23天，我为你准备了一场特别盛大的婚礼，等我们结婚之后，就再也不分开了。傅先生，温小姐应该已经快醒了，你都守了她3天了，快去休息吧。嗯。我睡了3天。温霜，你倒是那么苦苦哀求，文野还是选择先救我。
足以看出，相比跟你的感情，他更喜欢我的身体。就因为你满足不了他，他连庄诗逸出轨这种主意都想出来，怎么会有你这么可悲的女人？婚夜欲望那么重，你在床上又像个死人，你们就算结婚，也不会幸福的。你放过他，也放过你自己，好不好？好。学长，双双，双双，我来接你出院了。学长，谢谢你啊，这么多天麻烦你了。跟我客气什么呀？再过20多天就要去 R 国了，到时候啊，说不定要你照顾我呢。学长，你也要去 R 国吗？是啊，正好有个交流项目，我也过去，到时候啊，互相有个照应。谁允许你跟他走那么近的？你不是失忆了，不承认我是你的女朋友吗？我想跟谁聊天就跟谁聊天，你好像管不着吧？学长，我们走吧。温双，等我记忆恢复了，在床上有你好看的。稍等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双双，你之前不是说积蓄都用来给傅文言买药了吗？有单大生意，你接不接？接，在哪儿？我把定位发你。好。是你，我这次的客户是你。对啊，今天是我生日，你最近不是很缺钱吗？这样，我给你2倍的价格，给我拍组生日照，怎么样？好，进来吧。我喜欢仰拍的角度，这样能显得腿长一点。辛苦你了。对了，我还喜欢偷窥的角度。你去那儿。一会儿记得要全部拍下来哦。今天又准备了什么花样？你喜欢的都有啊，衣服都准备了好几套，等着你来撕。这么骚，那我不得死在你床上？那是，我要是像温霜那个木头，那你装失忆的意义又在哪儿呢？怎么样？比起温霜那个贱人，我是不是更能让你爽？他要是有你1半的本事，我何须这样装失忆？靠近了，相信了，到底我们爱的有多狼狈？别管那么多了。哎，双双，双双，我今天回母校，刚好看见当年傅文也被没收的日记本啊。哎
你看看吧，这毕竟7年的感情，也不能说放弃就放弃。那时间不早了，我该回去了啊。谢谢。是，走了。3月12日，双双没有答应我，但他今天对我笑了一下。哼，感觉我又有机会了。7月1日，暑假太漫长了，我在双双家楼下打了4个小时，才偷偷看了他一眼。11月23日，今天有人跟双双告白，气死我了，我揍了他一顿，被同跑批评了。12月21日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17岁的傅文野，唯一的愿望便是和16岁的温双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昨天辛苦你了，拍的东西我很满意呢。什么东西？满意什么？就昨天上半夜，他给我拍的生日照，那还能因为什么？难道是下半夜？这些承载着爱意和真心的青春岁月，就这样被彻底埋葬。孟小姐您好，是这样的，您未婚夫之前说明天要在我们酒店举行婚宴，但我们联系不上他，有些细节需要商定，您方便过来聊聊吗？明天是傅文野决定恢复记忆的日子，也是我准备离开的日子。傅文野，既然你给我准备了惊喜，临走前我理应也给你准备一份。好。摆件的位置您按照我说的摆就好了。另外，我可以麻烦您一件事吗？您说。这个是我给文野准备的惊喜，明天麻烦您帮我把这个转交给他。好的。孟小姐，我这边还有点事要处理，有什么需要你随时联系我。嗯。双双，我发誓，这一辈子我只爱你一个人，如有背叛，我不得好死。为什么才过了3个月，却早已物是人非？哇，好漂亮啊！文野，你带人家来这儿干什么呀？这是我跟双双求婚的地方。明天我会让我的几个兄弟把双双带过来，到时候我假装触景生情，顺理成章地回忆起往事。今天叫你来，就是彩排一下，你扮演双双，看看有没有什么疏漏。双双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好。这随时都有人进来，你就这么想勾引我？最后一天了，春宵一刻值千金嘛。再说了，在你人生中最重要的地方来一次，不是很刺激吗？花样还挺多。哼，那还不是怕你记不住我？温双那个女人肯定是个木头。你以后要是想要了，随时联系我。没有以后了，今天过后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我只属于双双一个人。是吗？可惜，傅文野，我不要你了。拿到了新的身份证，马上就可以跟这里彻底告别了。嫂子，那个嫂子，为了让傅哥能早点清醒过来，我们3个特地准备了一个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？你跟我们走就知道了。
那个嫂子，临时出了点事儿，惊喜可能还需要再准备一下。那个你先忙，我们晚上再来接你哈。哎，你们看，富哥这会儿还在争分夺秒呢，看来之前跟温双在一块儿的时候，憋得真够呛的呀。不是，要不是温双在床上像块木头，富哥也不至于想出装失忆这么个馊主意。是啊，富哥欲望这么强，还能忍受无双这个性冷淡7年，真不容易啊。这富哥呀，跟童年戏就玩玩，这心呀，明显还在温双那儿。走吧，咱们再熟悉熟悉流程去，到时候搞砸了呀，富哥是要杀人的。双双，小心点儿。双双，不上车吗？傅文言，这是我最后一次为你心痛了。来，是要恢复记忆了吗？哥哥，时间快到了呢。你这么诱人，我怎么舍得？推迟到晚上了，晚上之后，我就再也不能这么尽兴了。双双，身份证不要了。过期了，不要了。从今往后，一切都是崭新的开始，和温双有关的一切，我都不要了。双双，哪有人啊？你听错了。停，时间到了。哥哥，可是人家舍不得你吗？只是一个游戏，现在时间到了，你该退场了。哥哥，你怎么能这么无情？在我回来之前，收拾东西离开这儿。如果再让双双看到你在这儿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真是不明白，那个女人哪里比得过我？傅文言，你给我等着！这个富家少奶奶的位置，我当定了。双双，我马上就要回到你身边了。看到我恢复记忆，不知道你会高兴成什么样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哎呦，富哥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上午就和温双说了，给他准备了惊喜。现在啊，我们已经去接他的路上了。你还是想想等会儿怎么演吧，难度可不小哦。不是，都演了2个月了，温双一点察觉都没有，你担心个什么劲儿？我跟你说，温双啊，那对富哥可是情根深重。双双，马上我们就能彻底在一起了，一生一世都不会再分开。接到人了吗？什么？喂，富哥，温双没在家吧？我们敲了门没见出来呀。那你们给他打电话了吗？打了呀，刚刚发消息也没回。富哥，你说温双会不会？不可能！你们叫阿姨拿着钥匙去她房间看一下，她肯定在睡觉。机灵点，别打扰到她。哦，好嘞。
傅先生，你看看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？不错，完美还原了我们当时求婚的场景。满意就好，这还得感谢你的未婚妻。感谢我未婚妻？什么意思？好多摆件位置我记不太清楚了，还是他过来拍的吧？谁让你联系他的？这是给他的惊喜，他知道还叫什么惊喜？惊喜？我看温小姐的模样，好像早已经知道了呀。他也给你准备了惊喜，就是这个，让我转交给你。他一早就知道了。喂，傅先生，你夫人忽然晕倒，现在在医院，他想见你。双双，双双，你都不知道，我医生口中说的我夫人是你。文野，我突然晕倒了，医生让我说清楚联系方式，我在这儿只认识你，可能是他们误会了。别以为我不知道那些小心思，再敢跟我耍花样，我饶不了你。文野，你就不问问我为什么晕倒吗？我说过，游戏结束了，你无论是晕倒还是死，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钱我已经打给你了，从今天开始，别让我再见到你。文野，我们都在一起整整2个月了，这精神跟肉体不可能完全分开的。你难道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吗？没有，我心里只有双双。可是，文野，我怀孕了。你怀孕了？你敢在道上动手脚？没有，是意无意外。把孩子打了。如果敢让双双知道你怀过我的孩子，我杀了你。文野，你跟他在一起7年都没有孩子，你不是一直想要一个孩子吗？这是你的孩子，是我们的孩子。你摸摸，他马上都会动了。不要让双双知道你怀了我的孩子。文野，我就知道你舍不得我跟孩子，我保证，我肯定不会让温双发现这孩子的。你最好说到做到，否则后果你承受不起。我喜欢你，我只要能经常见到你，这名分我都不在乎的。说，傅哥，温双不见了。不见了？他怎么可能会突然不见？哎，傅哥，你先别激动。那个，我刚问了她闺蜜，她闺蜜说温双因为你失忆，心情不好，出国散心了。去了哪个国家？R国。哦，对了，R国的签证最多只能停留15天，这半个月啊，她肯定就回来了。刚好我们可以趁这段时间好好准备一下婚宴，把婚宴准备得更完美。双双真的只是去旅游了吗？不然呢？要是长久的签证呀，至少得提前半年准备。温双这么爱你，怎么可能想跟你分开啊？也好，婚宴准备确实有些仓促，再好好准备半个月。半个月后，我一定要给双双一个世纪婚礼。文野，我们又多了半个月的时间，你今晚能好好陪陪我跟孩子吗？我说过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只属于双双一个人。
你生下孩子之前，我们不要再见面。宝宝，你放心，妈妈一定会让你名正言顺的，成为富家的小少爷。温霜，你根本不配跟我争。富哥，富哥，你这是？这温霜不是多给了你半个月的潇洒时间？你现在不应该在童年期床上？我说了，之前只是游戏，现在游戏结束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只爱双双一个人，我的精神和肉体都是她的。富哥，这是什么呀？哼，这是双双给我准备的惊喜，她肯定也跟我心意相通。把求婚的地方布置成原来的样子，想唤醒我的记忆。哎呀，这温霜可真是爱你爱到骨子里了。就算看到你跟别的女人成双入对，她还是发了疯的到处给你求医问药，帮你恢复记忆。那当然，不然我怎么装失忆？哼，哎，不如这样，等温霜回来了，我们再把她邀请过来，当着她的面打开盒子，帮你恢复记忆。是啊，如果提前知道盒子里面是什么了，就没意思了。好，那就等他回来，我们一起打开盒子，到时候让所有人一起见证我们的幸福。双双，我发誓，这一辈子我只爱你一个人，如有背叛，我不得好死。双双，我保证，结婚以后，我的全部都将属于你，这辈子都不会再背叛你。Who can say where the road goes, where the day flows, only time, and who can say... 双双的飞机几点降落？你们到机场了吗？我们到机场了，但是今天儿国的航班已经降落了，旅客也都出来玩了，没看到温霜人啊。你说什么？那个，我刚问了温霜闺蜜，确实是今天回国呀。要不我查查最近出入境旅客的名单？只是可能动用的关系比较多，不然早就查了。去查，不管动用多少关系，我都要知道双双在哪儿。好嘞，福哥，走吧，查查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的心这么慌？福少，婚礼马上要开始了，新娘再不来就要错过时间了。新娘那边临时出了点状况，如果不能及时出现，今天的婚礼取消。现在全国的人都知道你快要结婚了，如果今天新娘不来，没法收场啊！不能收场又怎么样？难道我在现场随便找一个女人结婚吗？文野，乌美吗？谁允许你出现在这儿？谁允许？当然是我。啊？那个温霜跟你7年了，到现在连个蛋都没下。现在念希怀了你的孩子，今天就由她作为新娘跟你完婚。傅文野，你可是出了名的大孝子，我就不信有你妈妈是呀，我还进不了傅家大门。不可能，我不可能娶温霜以外的女人。难道我管不了你了吗？我爱的只有温霜，我不可能娶其他女人。傅文野竟然为了温霜反抗他妈妈，我有没有跟你说过让你安分守己？你竟然敢利用我妈和你肚子里的孩子，让我跟你结婚？没有，那个医院是你们傅家的产业，我怀孕的事情
也是医生告诉夫人的。今天我本来不想来，是夫人，她给了我这身婚纱。我以为是你改变了主意，所以我才……你当我傻子吗？不是，不是这样的。我只想顺利生下这个孩子。我对富家少奶奶的位置没有非分之想。我跟你说过让你安分守己，既然你妄想你得不到的东西，那孩子也不用要。我不要。找到双双了吗？副哥，我查了最近半个月出入境旅客的名单，确实没看到文双的名字呀。什么？双双的闺蜜在撒谎？文双闺蜜咬死文双出国了，听语气也不像是假的。副哥，你说会不会是文双猜到你装失忆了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双双，你在哪儿？双双，你在哪儿啊？双双怎么会把我删了？不可能！没错，温双，他早都知道你是装失忆了，他之前没有戳穿你，都是因为你的钱。我之前是担心你说我挑拨你们两个关系，所以我才没有说出来。早就发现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我刚住进你家的时候。你刚住进来？那我那么多次当着他的面跟你……不可能，不可能的！副哥，我的人找到了文双的手机，在哪儿？在机场的垃圾桶里，已经给你送过去了，马上到。副总，手机的所有信息都被清空了，联系人只剩一个。温双，你倒是那么苦苦哀求，文野还是选择先救我，足以看出，相比跟你的感情，他更喜欢我的身体。就因为你满足不了他，他还装失忆出轨，这种主意都想出来，怎么会有你这么可悲的女人？文野欲望那么重，你在床上又像个死人，你们就算结婚也不会幸福的。你放过他，也放过你自己。童念熙，我跟没跟你说过，不要再去招惹双双？你都干了什么？没有，文野，这些我都可以解释的。是温双，是他主动加的我，他早就知道你装失忆了，他之前装不知道，都是因为你的钱。我是不想这种拜金女还纠缠你，所以我才发了这些短信。你还在撒谎！爸爸，他现在怀着你的孩子呢。傅氏少爷婚礼现场竟然掌掴怀孕新娘，这是大新闻啊！快拍！文野，我所做这一切都是因为我爱你。那个温双，她不过就是图你钱的拜金女，你怎么能为了这么一个女人这样对我？你要是敢伤害我的孙子，傅文野，你今天必须给我把婚结了，要不然我就死在你面前。让我跟他结婚？好啊，但是你别后悔。文野，你同意跟我结婚了？文野，你放心，结婚以后我肯定会好好对你的。我不像温双那个拜金女，我是真的爱你，才想留在你身边的。而且我比她更能伺候好你，不是吗？副哥，你真的要跟童年熙结婚吗？副哥，今天来的很多人都是些有头有脸的，你千万别想不开做什么傻事儿。我现在很冷静。不好意思，刚刚出现了一点意外。接下来我们的婚礼继续。温双，傅文野这个金龟婿是我的了。
就凭你这样的货色，竟然也妄想跟我抢！下面我请问美丽的新娘，你愿意嫁给你身边的男人，成为他的妻子吗？无论疾病或健康，无论贫穷或富有，你都爱他、照顾他、接纳他，永远对他忠贞不渝，直到生命的尽头。我愿意。好，我请问帅气的新郎，你愿意娶？不愿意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傅文野这一辈子非温霜不娶。温霜是谁？双双，我不管你现在躲在哪里，也不管你现在在做什么，我一定能够找到你。这件事情是我错了，只要能原谅我，你想要我的命我都可以给你。我傅文野这一辈子只爱你这一个女人。文野，今天是我们的婚礼，你不要在这。闭嘴！文野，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你怎么能为了那个贱人这么对我？我有没有跟你说过，不要妄想得不到的东西？你把我的话当耳旁风吗？啊！双双，我错了，你回来好不好？我保证这样的事情以后绝对不会再发生。我求求你，你回来好不好？我求求你，你回来好不好？你这逆子，你要气死我吗？妈，救护车！救护车！福哥，快走吧，等会文叔就走不了了。富哥，早知道温霜不来，这婚礼就不应该办。现在闹得太难看。唉，富哥，你婚礼上对怀孕新娘大打出手的事都上热搜了，现在网上全是骂你的。只有把事情闹大，才能让网友们找到双双的下落。只要双双能够回心转意，骂我又如何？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从小到大，我爱过的女人只有双双一个。这次是因为我一时糊涂，才伤到了她的心。只要她能回到我身边，就算让我跪着去求她，甚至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都在所不惜。早知如此，又何必当初呀？没想到2个月前在酒吧几句戏言，倒是一语成谶了哈。是呀，顾家2少追妻，至少还有个人影。这温霜就像人间蒸发一样，消失的无影无踪。哎，我倒好奇了，你说人是怎么在这天罗地网的搜寻下消失的无影无踪的？对了，温霜不是给福哥一个礼盒吗？对，福哥，看看。今天又准备了什么花样？你喜欢的都有啊，衣服都准备了好几套，等着你来撕呢。这么骚，那我不早晚都要死在你床上？那是，我要是像温霜那个木头，那你装失忆的意义又在哪儿呢？当时双双也在房间里。昨天辛苦你了，拍的东西我很满意呢。什么东西？满意什么？就昨天上半夜，他给我拍的生日照，那还能因为什么？难道是下半夜？对，童年熙。对，童年熙。童年熙现在在哪儿？刚都被你踹差点流产了，送到病房去了。带我去找他。哎，童念熙就算该死，毕竟也怀了你的孩子。温霜不是还给你留了一封信吗？信上说不定有他的下落，要不先看看。
傅文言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彻底离开你了。其实，傅哥，你是怎么想出庄失忆这招？在酒吧听到你选择通过庄失忆出轨的时候，瞒天过海，也太绝了吧！我们的感情就已经走到尽头了。只是我没想到，即使已经选择放弃，在看到童念希给我直播你们在床上亲热时，我依旧会心痛到窒息。我更加没想到，童念希为了证明你对他的感情，故意制造交通事故。在我苦苦哀求，但你坚定的选择先救他的时候，我第一次后悔爱上你。或许是为了让我死心，童念希斥巨资邀请我去酒店给他拍摄写真，然后我跪在窗帘后边，见证了你们的爱情。或许童念希说的是对的，因为我无法满足你，你连庄失忆这种招数都想得出来，我真的很可悲。傅言，从此你自由了，你再也不用忍受在床上如死人一般的我，更加不用费尽心机只为偷的那片刻的欢愉。再见，我们再也没见。双双，都怪我！我错了！傅哥，男人哪有不偷腥的呀？对呀，傅哥，你跟温双在一起7年，这7年你一次都没有偷吃过，甚至就连庄失忆骗的也是在婚前啊，还是为了照顾他的感受。害你还是因为童念希，要不是他作妖，温双怎么会以为你移情别恋了？对啊，如果不是因为误会，你跟温双在一起7年的感情，他怎么会离开你啊？你想想。带我去找童念希。好，傅哥，你先别激动，我带你去找他。看，文言，你怎么来了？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手链是我之前丢的，但我不知道。童念希，你真是好样的！傅哥，你冷静点，她还怀着你的孩子呢。这种女人也配怀我的孩子？医生，孩子没了，接下来还需要好好静养，不然这辈子都再难怀孕了。傅文言，是你杀死了自己的孩子，你是个杀人犯！如果不是你，双双就不会遭遇你遭受的这些，都是你的报应。因为我？怎么可能是因为我？是你，他离开都是因为你。他早都知道你是庄失忆的，就算我没有给他发那些消息，他也一样会离开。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我说，是你自己管不住自己下半身，自食恶果。你不好好检讨一下自己，还把所有错都怪到我身上，也难怪温双会甩了你。你闭嘴！怎么被我说出恼羞成怒了？傅哥，你冷静点，傅哥，现在当务之急
找到温霜了。对，这童念熙人还在咱们手里呢，以后再慢慢找到三长是不是？把他送到老杜那儿，他不是爱钓金龟婿吗？让他钓个够。傅文野，我要诅咒你！我诅咒你这辈子都得不到真爱，温霜也永远不会回到你身边。告诉老杜，不用留情，把最低贱的客人都安排给他。你要是乖乖听话呀，傅哥给你的钱够你下半辈子衣食无忧了。可是你偏偏不知天高地厚，非得去招惹温霜，也是活该。这一切长一智吧，到了老杜那儿，好好听话，还能活一条命。要不然有你好受。走吧。傅文野，你这么对我，我就算下地狱，也要你陪我一起。味道怎么样？好久没下厨了，手艺没退步吧？特别好吃。来，尝尝。谢谢。我有一个朋友啊，好久不见了，刚刚说过来聚聚，我去接一下他啊。嗯。陆轩，哼。我一进门就闻到饭菜的香气了。你说你长这么帅也就算了，单凭这一手厨艺就不该没有女朋友。哦，说好一起单身，你先找女朋友。谁跟你说好的？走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学妹温霜。啊，你好。你好。我朋友。哎，温霜。怎么了吗？你没看新闻？昨天头条傅文野结婚，结果呢新娘跑了，这个傅夫人呢就逼他娶了另外一个女人。这傅文野在婚礼上大打出手，差点把那女生打流产。那个失踪的新娘就叫温霜。啊，网友还扒出她上学时的照片呢。哎，这个新娘不会就是你吧？的确是我，但是我跟傅文野已经分手了。既然都分手了，他傅文野还要搞这出，在婚礼上大打出手，这人多半脑子有问题，甚至可能有暴力倾向。你最近千万别离开淮北，能保护你。我跟傅文野虽然在一起7年，他做了许多对不起我的事情，但是我觉得他应该不会这么极端吧。这可说不定。不过你已经从泥潭走出来了，未来一片光明，大胆往前看。是啊，那么难忘的30天都结束了，还有什么是值得担心的呢？等一下。喂，哎，双双，我怕被傅文野那个疯子查到，就一直没敢联系你。不过他现在消停点了，你在那儿怎么样？我挺好的，傅文野他没有为难你吧？这前段时间确实来我家门口堵过我几次，想问你的下落，我怎么可能告诉他？哎，不过你放心吧，他还想跟你重归于好呢，不敢把我怎么样。谢谢你啊，念念。嗨，你跟我客气什么呢？哎，对了，听说傅文野一直在酒吧买醉，昨天刚喝到胃出血送医院去了，哼，真是活该。如果是以前听到这样的消息，我一定会心痛，但是现在竟然没有太大的感觉。没想到离开他对我来说算是一种解脱。为了那个女人，差点没把我气死！你现在倒好要死要活的，你要折腾到什么时候啊？有双双消息了吗？他都走了1个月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这分明是呀，铁了心要跟你分开。我就是想不通，你为什么非要吊死在他这个树上呢？我这一辈子只爱双双，也只会娶她一个女人。哎呀，傅哥，
我早都跟你说了，温霜她眼里容不得沙子，就算你现在把她找回来啊，破镜也不能重圆。是啊，富哥，以他的性子，你找回他只会更痛苦。要不算了吧。我问你有没有双双消息？我的人在 R 国发现了他的踪迹，但是你现在这个情况也不适合长途跋涉呀。你这又是干什么啊？我告诉你，你不许去，否则我就没有你这个儿子！哎，福哥，福哥，你就算要去 R 国，你也得先买机票是吧？是啊，还有童彦希，他好几次想从老东那儿跑出来，你要不把他的事处理好，就算你把温霜接回来，你也过不消停。对，童念希，双双如果从国外回来看到童念希，一定会不高兴。快，去找童念希。哎，好，你先把鞋穿上行吧？副哥，给你订明天早上飞2国航班，5个小时后就起飞。好，双双，再有几个小时，我们就能再次见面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让你原谅我。副总，您要的人我带。傅文野，被你折磨成现在这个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，还失去了生育能力，现在你满意了？满意，就算把你这条贱命都赔上，都弥补不了对双双的伤害。温霜那么好，那你为什么要跟我上床？你嘴上说对他有多么深情，还不是嫌弃他在床上的表现？如果你真的爱他，就不会跟我说他性冷淡，也不会说他像个木头，还跟我说睡他跟睡死人一样。怎么被我说中，又恼羞成怒了？我本来只是想卸你2条腿，让你没有机会再去到双双面前。现在我后悔了，告诉老毒，让他一直接客，直到被玩死为止。好嘞，福哥。傅文言，你知道为什么温霜在床上从来都不主动？你过来，我告诉你，你又想耍什么花招？我都被你折磨成这个样子了，我还能耍出什么花招啊？因为去死吧！哎，福哥！傅文言，你害死了我们的孩子，还断了我所有的希望。我要你跟我一起下地狱。福哥，双双，不可能，永远也见不到你了。或许你也并不想见到我。除了给我再给我一次重来的机会，我一定一生只忠于你一人，希望死后以我为你的伤害。双双，2年了，你终于回国了，好久不见。双双，你应该听说了吧？傅文也死了。双双，担心你。担心我干什么呀？不用担心。你毕竟跟傅文也在一起7年，我害怕你会因为他一个人对爱情彻底失望。看，在我目之所及的地方，依然有人在交换着真心，笃信着爱情。所以啊，辜负我的不是爱情，只是一个人而已。我为什么要因为一个人的错而去错过爱呢？双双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失去的只是傅文野的爱，但是又不是全世界，我还有你啊。
还有学长，还有远在天边的奶奶，还有你们在爱着我。双双，你能这么想，真是太好了。在与傅文野纠缠的这10年里，那些因为原生家庭郁结在心中的愤懑和痛苦，全都因为他明晃晃的偏爱而消散了。他教会了我怎么样去爱一个人，比起因为他的欺骗而活在痛苦当中，现在这个成熟而又坚定的我，不是更值得纪念吗？好，那我们走吧。双双，有束阳光穿过指尖，从不会凋谢。那种温暖，我只体会在你的身边。傅文野，谢谢你让我走出自己的世界，明白怎么样去爱一个人。就算失去一切。